欢迎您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长篇历史架空小说《极品家丁》，作者语言，演播猛哥，第297集。炮眼归来，阿史勒和李承宰都沉默了许多，尤其是阿史勒，嚣张态度有所收敛。林婉容暗笑，这世界上哪有什么礼仪外交，实力才是硬道理。今天这一阵吓也吓死你，收受了珍珠玛瑙、汗血宝马，还有一堆千年高丽人参，招待使节果然是一门肥差呀。难怪苏慕白见我抢了他的差事儿，就像死了老婆似的。受贿毕竟不是什么光彩的事儿，何况他林某人不缺银子，这些就留作洛宁那丫头去资助孤儿吧。不为别的，就求个心安。将两位使节送回驿馆休息，见到徐宫女面色严肃，林婉容嘿嘿一笑道：嘿嘿，徐宫女，咱们待会儿接着扎针吧，被你扎上两针，我可舒服着呢。徐长金正色道：大人，我本来很敬佩您，觉得您与其他人不一样，可是见了您今天的所作所为，却觉得您与一般人没有什么区别，甚至比他们更贪婪。人若一贪，便难保持本性，尤其是为官之人，失去了爱国爱民的决心，人生便没有了意义。希望大人您三思，同时也请您做好准备，我会向皇帝陛下检举您的。无话可说，这大长今不是一般的倔强啊，高丽有这样一个奇女子着实难得。林婉容笑道：徐宫女，表面看到的未必是真的，真相永远不会浮在水面的。济州岛的海水为什么会湛蓝如画？金刚山的岩石为何坚硬似铁？是因为他们经住了考验，没有被污染，这就如同我伟大的胸怀一样。徐宫女一惊道：您怎么知道济州岛和金刚山？您去过那里吗？以前度假的时候去过，风景很好，只是女孩子们没你漂亮。说了两句，林大人便没有个正经了。徐宫女羞涩一笑道：大人过奖了，我们高丽女子轮廓鲜明，总会让人记忆深刻的。没想到大人也是行万里路之人，竟然去过我们高丽。是啊，轮廓分明，适合动刀子。林婉容笑道：高丽不算远，我去过的最远的地方是非洲，那里的人们皮肤、头发、眼珠都是黑的，还有神秘的巫医、起伏的雨林、剧毒的蟒蛇、善良的食人族。徐长金本是博学之人，对世界之大也略有所知，听闻林大人竟去过这么遥远的地方，顿时心生向往，惊喜道：大人，世界上真的有这样的地方吗？那里真的有巫医、雨林和蟒蛇？那里离我们远吗？这高丽的传奇女子一口气儿问了这么多问题，似乎对检举她一事已是忘怀。林婉容点头道：远不是一般的远，大华到高丽已是千山万水，可要我从亚洲到非洲，则要跨越几大洋几大洲，几万里的路程，非是一般人能够达到。徐长金眼中闪过丝丝向往的光芒，叹道：凡是阳光充足之地，必有奇异之物，雨林、巨蟒更是天地之精华，想来那里奇珍草药也绝不会少。我若是能去到那里，就算花上一辈子也知足了。徐宫女三句话不离本行，林婉容听得好笑，心里却想起了远在济宁的洛宁。那丫头不也是像徐长金一样喜欢到处游历吗？若她也在此，和徐宫女必然能成为知交姐妹。来京中这段日子了，那丫头也不知道怎么样了，
还有老洛洛远都没有消息，这些可都是他林某人的亲人了。林大人，林大人。徐长金见林婉容陷入沉思，急忙轻声唤了几句。林婉容目的惊醒，一笑道：徐宫女，什么事情？大人，您在想什么？是在想您的情人吗？徐宫女轻声问道。不是，是在想我的未婚妻。林婉容笑道：他和你一样，博学多才，也喜欢游历。你要是和他见了面，肯定能结为至交好友的。只可惜这丫头花钱是一把好手，赚钱却差强人意，这一辈子都要我这个老公养着她了。徐长金惊奇道：大人果然与众不同，在我高离成亲之后，男子是绝不会允许妻子外出工作的，这一点就禁锢了无数的女性，许多杰出的女性因此聪明才智得不到发挥。像您这样鼓励妻子工作的，简直就是绝无仅有。女人又不是货物，她们有自己的思想，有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要禁锢她们做什么？如果她们能赚钱为老公分担忧愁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男女本就是平等的。林婉容笑道，吹起牛来甚是自然。徐宫女叹了口气道：林大人见识广博，思维奇特，更是胸有万里之人。您的妻子听了您这一番话，一定会更加爱您，您也一定很爱您的妻子。徐宫女处处用的都是敬语，您字不离口。林婉容心里听得痒痒，高丽男人真是幸福啊，每天被您上几百次，简直就是神仙一样的日子。嘿嘿，一般吧，一般吧，我很博爱的。林婉容嘻嘻笑道：嘿，时候不早了，你早些回去歇着吧。好的，谢谢您，今天和您谈话真的很高兴。徐宫女深深一躬道：您也早些回去陪您的妻子吧，另外请准备一下，明天我会在大华皇帝面前揭发您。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长篇历史架空小说《极品家丁》。汗，林婉容一阵眩晕，说来说去，这丫头还没忘记这事儿啊，还特意预先叮嘱，高丽女子真是有意思，风味独特呀。从驿馆出来，冷风一吹，林婉容心里一阵清醒，今天这一天竟然迷迷糊糊就过了。从早上被徐渭拉着去见皇帝，到后来怒打济公武术，逼迫高丽签下文化借用的契约，后来又到演武场做了一出好戏给两位使节看，不知不觉中，他竟是融入了这活生生的大华之中了。做的任何一件事，都是心里念着大华，想着大华。老子什么时候变得这么高尚了？他心里又想哭又想笑，一时间百感交集，竟有一种超脱尘世之外的不真切之感。圆月当空，他呆呆站立良久，正要迈步回家，却见远处一骑奔到，竟是徐渭。老徐匆匆下马来，急声道：林小个，林小个，快跟我走，皇上要再次召见你。再次召见是什么意思？今早不是才见过的吗？林婉容心里疑惑，徐渭却急急递给他一匹快马。他此来比早上还急切，除了两匹马外，一个随从也没有。林婉容翻身上马道：徐先生，皇帝还要召见我干什么？莫不是今天陪同使节出了什么差错？徐渭摇头道：林小兄莫要胡思乱想，你今天的所作所为，老朽晌午时分已经报给皇上，
皇上放声大笑，龙颜大悦，夸你有智谋，能料敌于先，行事又不拘一格，不拘泥于形式，乃有大将之风啊。徐先生就不要光说好听的了。林婉容苦笑道，我和皇帝又不熟，今天早上才是见了第二面，他哪能这么看重我呀。徐渭沉吟半晌道，小兄弟有所不知，依老朽所见，皇上起初并没有再次召见你之心，只是老朽将你的所作所为禀报之后，他心里高兴，竟是在上书房独自思考了一下午，却没有处理奏折，直到方才出来宣召老朽再传你进宫。林婉容越听越迷糊，就算是把使节糊弄好了，也用不着这样再把我叫进去吧。时间又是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儿不能明天说吗？皇帝心思果然是难以琢磨呀。徐渭见他神态，知道他心里忧虑，便道，小兄弟，虽说伴君如伴虎，但像你这样刚一上朝便在一日之内被宣召两次的，这是绝无仅有的啊！可是天大的恩赐啊！就算苏慕白状元乃是皇上亲自挑选，名师苦心培养的，又放他到下面各省游历，从同生试一层层考上来到钦点为状元，凭的是真本事，且是皇上一手培养起来的，也没见皇上一日召见他两次，你这恩赐可是天大的呀。林婉容急急打断他道，徐老哥，你就别说了吧，你越说我心里跳的就越厉害，万一我要是给皇上一刀咔嚓了，那可就赔得大了。徐渭哈哈大笑，二人纵马骑行，轻车熟路，穿午门过金桥，不一刻便到了殿前。高公公早在那里等着了，见了林婉容到来，急急迎了上来，谄媚道，林大人您可算来了，皇上等得正心焦呢。皇上交代的差事儿，林某不敢懈怠呀，这才来晚了些，公公恕罪。林大人是二进宫了，对门道更是熟练，把银票便要往高公公手里塞。高公公却是急急推拒了，惊恐道，不敢不敢，奴才不敢。徐渭何等人物，见了高公公与早上截然不同的举动，心里惊奇，便道，高公公，皇上在哪里召见林小兄啊？高公公看了林婉容一眼，小心翼翼道，乾清宫。什么？徐渭大惊失色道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